西瓜，好，西瓜的台语怎么说呢？塞龟。塞龟不对啦。不然是新龟。新龟也不对啦，那我直接告诉你比较快啦，叫做西龟。西龟。对，再念一次，西龟。西龟。对。由台语福音诗歌创作人郑明堂以及网路红人安达与新眼光电视台所主持的母语教学节目《泽辉尬代意》已经正式开拍。节目内容取材自日常生活中最常出现的问题与状况，期待观众透过活泼有趣的对话，能够很轻松、很自然的学台语。其实有很多很特别的，像长颈鹿啊，我本来也不会讲，龙卷风啊，所以来这边会有很大的学习。所以我希望说啊，我们所呈现的画面，或者我们所表演出来的，有剧情的也好，有搞笑的也好，我们都希望这个观众能够从这个剧情或是搞笑当中学台语、哦台语这样子。任教于大学台湾语文学系张德林牧师，更期许母语教育能够落实在信仰的传承上。咱信仰的做用台语读圣经，咱信仰的做用台语吟圣诗。今天我们在这里做这个节目，做会教台语。一个足大意义是要讲，阮要要继续用母语来敬拜上帝。新眼光电视台赞，新眼光电视台邀您泽辉尬台语。